人喜欢自己榨柠檬汁，但小心所谓的副作用。新北市一名女子呢，在家里榨完了二三十颗柠檬汁之后，顶着大太阳出门，结果隔天双手泛红发热，以为是过敏不以为意，但没想到第三天开始奇痒无比，擦了药，这还起了水泡，长了黑斑并脱皮，看起来像阿嬷的手一样。原来呢，是柠檬和柑橘这一类的水果含有感光物质，医师提醒了，碰触之后一定要洗手，避免紫外线照射造成皮肤炎。